昨天晚上出去玩，咋不叫我？我不听，我不听，我不听！外边又有新朋友了？什么酒量了？你不知道吗？那一个男的给你喝一杯，你可能受得了了吗？我都没喝几杯，我就喝了一点威士忌。中啊！你现在都开始玩药了呢？你真是越玩越花哈！中啊！你现在都玩羊来了，你这越来越花了哈！我昨天在家等了你一天，但凡你给我打一个电话，我分分钟钟到，气氛我给你拉匀。今天能有我这气氛？主要天黑了啊，一会儿都堵死了。再说了，就仨男的，我自己都玩完了。多少？3人。我下回叫你个吧。